这个石头好哦，一块很长的那种大理石，还是那种什么？这个可以放，应该是一块放在这边。对，方形的那种，是你把它弄过来。我根本没印象，当时有这么一块石头。你现在这个电机是多少转的？啊，2750转，就是它加了减速电机之后的转速，1分钟。你是说哪一个油泵还是？哦，不是，我是说行走。行走是50转。50转这个速度是吧？那我那个20多转的应该就是它一半的速度了。不过推土机的速度本来就要慢一点。电池没怎么变的，就放家里面。正常也才玩2个小时，但这个电池已经1点5了。哇，这一下很爽。如果把这些土弄了，它这个石头就让你弄出来。对啊。哦，起来了，差一点。可能后面的石头再弄一点。这个帅，好大一块石头。快了。换个角度，调整一下姿势。